接要请乔牧师来讲道，题目是对俄罗开始。哈利路亚！阿门。感谢主，互咱今仔日会当三甲一起做伙，咱先同心来祈祷。听我的主上帝，感谢你，你是堪比阮俄罗尊重的上帝。伊万事拢伫主你的得力内底。即个有时阮着拄着挑战困难，总是主你的开力，要正这是阮的帮助。你想事智慧，互阮每一人，我会当对你每一项代志，拢会当用着正面的思考去看待。主上帝感谢你，愿主你大大的坚固伫阮，互阮所做一切伫即个年尾年终的时阵，会当显就阮的感恩伫主面前，主你继续来引带带领阮，安尼祈祷，奉靠做这圣名祈求。今日是讲真吼，第4主日吼，相时以早，若是以早，咱总是会提早嘛，对无吼？拄啊好，咱今年吼哇！真拄啊好，就是现在是都是拜过礼拜吼，所以是后礼拜吼咱就是要来庆祝拜六个拄啊好，佫是平安夜吼，所以咱讲咱教会遮拢会当开始拢咧庆祝咧聚会吼。伫今仔日咱会讲第2对俄罗开始对俄罗开始，咱伫咱的生命中，咱嘛是爱学习一款的态度无论咱拄着啥物款的情形，无论咱拄着啥物款的挑战，有缘咱爱互咱的心时常去调整，互咱会当时常着欢喜去对待。我想当咱用着无共款的心境去面对一项代志时阵我嘛是伫遮内底，就是咱着爱好好来对应较早牧师来的时阵毋知安怎头壳佫想着安尼，搁再停伫遮头前佫想着讲停伫对面迄个越过我。请恁6个狗仔内底，我讲头疼咧，从来都毋捌即款情形我自信我的技术就足好诶想有当时人伤过自信嘛无好所以爱添猪啦，爱添猪啦所以伫遮内底就是讲感谢主啦，互咱会当伫遮去做一寡的思考啦，对俄罗开始，咱的生命对俄罗开始无？咱看见着讲伫中国世纪迄个咱的改革宗教家迄个马丁路德伊是中世纪的领导者对无？伊伫当时要来对伫天主教，要当初一寡的敬拜一寡制度，佫有一寡的思想观念，伊做一个非常咧做亲水是讲凡事就是爱照圣经来讲，所以迄当阵伊用真大气力咧做改革的工作。毋过你看咧做一个改革家，一定会拄着困难无？迄个困难非常大。有当时甚至是安怎，有人会派人暗杀对无？你真正无听无顺从伫迄块制度时阵但是就是会有真侪的较料操出来。所以迄当阵伊咧做改革时阵，伊的生活相时嘛是感觉逐工拢感觉足侪困难的，足侪困难的，由头到面所以伫遐内底伊有一工伊太太讲，嘿，我翁一直拢安尼佫想要对伫天主教伫迄个一寡的制度迄种赎罪券啦赎罪券啦伫遐内底然后讲伊嘛是咧主张讲万民改祭司就讲咱就是讲圣经是为权柄，圣经是为权柄，这嘛是咱现主是所尊重对无所以马丁路德伊都伫遐内底做足侪坚持伫遐坚持内底做真大的挑战伫遐由头到面毋过呢。伊太太讲你做一个改革家，你家己本身佫袂快乐，安尼人哪会对你安尼来跑走这个信仰的路，对无？你所坚持的，你你就爱快乐所以有一工伊讲，我毋当然我爱来改变阮翁的迄个思想观念有一工因跳舞出去，外口面奋斗转来安尼嘛是由头到面规日悠我看伊讲要得到邮件留伫遐内底太太嘛是穿一领乌衫，看见因翁转来时阵开始咧哭看见翁开始咧哭讲可怜安怎我的上帝死啦！伊讲黑白讲话，咱的上帝哪会死？对无？咱的上帝是我，佫真即个上帝哪会当死？
我所坚持的就是，咱的上帝是真国外的上帝，咱行这条路是安那，是正确的路，哪会当安尼胡白讲？伊讲，因来讲，啊无你咧，逐工油头甲面是咧讲创啥？哦，你逐工拢油头甲面，啊你坚持的路是对的啊，啊为虾米你搁油头甲面？你爱改啊，无吼，人会对你心上看见上帝是啥物？人会对你心上看见上帝是死的，无看见着我的上帝。哦，莫定落在，对呢吼，我逐工吼你油头甲面吼，人对伫我的身躯顶面看袂着喜乐，安尼我哪会当带互人一款的希望？对伫圣经内底款的信息出来，哦，所以开始咧思考吼，才会讲，对，安尼我你太太你讲了对吼。一点都没有错吼！我伊内底爱修正，爱修正。所以吼，咱的耶稣是对死搁活的上帝，吼，将一切本底是感觉人感觉讲迄个心肝头不准异常经过3工了，看见耶稣搁活了后，因的心全部拢立起来，对主开始有一个大的肯定。所以，亲爱的姊妹，咱今日咱所读的圣经，今日咱所读的圣经，你有感觉伊所透放的信息是啥物无？咱来看诗篇150篇在讲啥？伊讲啦，着伫上帝的圣所啊啦，无落伊；着伫伊权能的强冲，无落伊；着因为伊大权的行做，无落伊；安尼照伊美妙权大，无落伊。现在咱看，拢是咧学乐伊呢。为虾米这个学乐伊、学乐上帝爱放伫诗篇的最后一篇？咱有咧想过无？咱有去想过无？诗篇，咱有当时咱来想诗篇哦，第一篇是讲啥？无行歹人的道路，无行歹人计谋，无徛罪人的路，无坐污犯人的位，这互人安怎？有福气，伊所传记就是耶和华的律法，每日上述的也是伊的律法，有无？伫诗篇的头前，就在讲咱的人生，你一个开始。诗篇的咱有当时来想象去做的事情，咱的人生。你一个人生的开始，你就爱照啥物？照着这个福气的原则来行。所以你开始来生，伊就讲无行歹人的计谋。无徛罪人的路，无坐污犯人的位，有无？拢甲你强调，你着爱好好来即个方向来跑走，好好来经营你的生命。然后怎啦？伊要亲像树栽伫溪边，只要是结果子，伊的叶也袂打去，伊所做一尽灵通。讲这有福气人，你会得到即款的好处。然后讲到歹人咧，歹人是安尼，是亲像粗坑，雨风吹散。所以伫审判歹人徛袂牢，罪人伫义人的会中也是安尼。因为耶和华知义人的路，若是歹人的路会袂大。这是诗篇第一篇，甲咱提醒这个物件。这个物件就甲咱讲，你人生，你有要爱过了好无？亲爱的，甲你问，若是你人生，你有要爱好无？讲无啦，我人生我凊彩就好。我人生凊彩，我人生啊啦，我无爱幸福，我爱艰苦。我爱挑战，我爱足侪困难的，敢有安尼的人，举手一个好无？卡到我车落落去，我就讲头疼呢，讲上帝哪安尼？我就摸咧笑啊吼，我咧含上帝讲上帝，今仔日礼拜呢，哪有我落，迄个车咧落伫咧水沟内底，我是要安怎讲道？我是要安怎讲道吼？我休息讲，先放落，再来再处理吧，吼。所以伫遮内底讲，咱。伫遮人生的路，一个开始的时阵，咱就是爱追求福气。上帝将这个福气的原则甲你讲就是讲你爱每日善思上帝的律法，每日善思将上帝安怎邀请到伫你的生命内底，这就是福气来嘛。好，咱若是甲人生、甲诗篇当作是人生来看的时阵，头前就讲着祝福的原则，然后用你敢有看见讲有真侪嘛是有讲着真侪啥物？苦楚有无？毋是诗篇，毋是全部拢是啥物？毋是全部拢是讲咱足幸福，足幸福有当时讲上帝啊，你知影无？我的对敌我尔啊侪，我的仇敌何其多，有无？诗篇嘛讲着遮物件，毋过呢，讲话到伫后壁面时阵，拢会调整转来。
你看作者伊拢会调整来讲，我游玩嘛是爱哪俄勒上帝，因为上帝你是全能的上帝。好，咱过来看最后的时阵，伊只诗篇150篇，伊最后为什么下即个俄勒伊下伫即个所在？咱其实咱来看，其实后壁面迄几篇有无？你有去注意看无？啊，比如146啦，哇，头前拢是啥物？君王144。君王为着得胜感恩，然后145俄勒圣诗，146俄勒耶和华邦山，147俄勒上帝全能，148呼叫万有俄勒耶和华，149俄勒圣诗，150俄勒耶和华，拢是啥物？讲着啥物？俄勒，这个强调啥物？强调讲咱的人生，咱若是一直咧行，行到伫落尾的时阵，你会发现你的人生一定爱诚做是一个啥物？俄勒人生来讲一个，俄勒人生，咱的人生一定行到即个坎站，俄勒人生，毋是啊那由头到面。咱的人生若行到最后是由头到面的时阵吼，迄是啊真艰苦的，对无？迄天我伫开车的时阵，有一个人就甲我讲，我讲你敢知影？迄个中彰快速道路那个彰新路那下面的运动场。讲篮球场，就甲我讲过篮球场。你知道那边有发生什么事情吗？我讲什么代志？有人透早起来要运动，就看见有一个有一人掉倒伫迄个篮筐上面，暗时走去掉倒。迄就是人生安怎走袂落去啊嘛？伊看无迄款的望，所以伊才会选择行迄个活路，行迄个绝路，迄个绝路来去掉倒死。咱人生无需要安尼啦，咱人生无需要安尼，上帝甲咱提醒咱的人生虽然过程可能会亲像诗篇第几篇咧讲的讲啥物艰苦啦，过呢，其他的部分内底嘛是讲着啦，你爱靠着上专业上帝去赢过遮一切，然后到伫最后这几篇内底就亲像人生的路尾讲，你是俄勒上帝的家，这是你人生最大一个结束。所以咱呢。这个诗篇内底最后一个总结就是讲啥物？这是一个俄勒的诗歌。你的人生爱诚就是一个安怎俄勒的人生。唱诗歌俄勒主是基督徒向上帝敬拜上界主的一个方式，也是对伫咱内心的训练。为什么俄勒主呢？伫诗篇48篇，还有迄个145篇，拢讲着耶和华本为大，该受大赞美。耶和华本来就真大，大到无啥物会当开比，所以伊应该受到安怎大的俄勒，因为伊掌管人的生命，伊掌管人行做一切所有所以咱基督徒回应上帝，用这款俄勒，我想这是应该，我想这是应该所以而且内底伊有讲着讲你俄勒上帝是要用啥物俄勒？好多咱少年人伊用啥物俄勒？唱歌更甜对无？有啥物方式佫会当来表现无？最近我同学因的社区内底伫迄个因的表演的时阵，场告去场舞社区一个表演，因就摕啥物？摕水桶，摕迄个鼎位伫遐讲呢，伫遐表演呢，讲伫咧社区内底表演，大家嘛真轰动因为大声嘛，伊讲因咧练习这过程内底，甲迄水桶弄破两骹，已经咚咚咚咚咚咚，咚甲大家老大人会当甲水桶弄破两骹伫遐咧真努力拍拼伫咧锻炼。伊伫遐内底有讲着讲咱来看，咱的迄个经济，伊讲着分啥物？扫甲俄勒伊，弹琴弹瑟俄勒伊。拍鼓、跳舞，俄勒伊用诗献的乐器甲分箫来俄勒伊，用关键的乐法来俄勒伊。这个讲啥物？讲咱会当用着咱四围，咱会当用着的物件来证这是咱俄勒上帝的一个器具。你人生要用啥物来俄勒上帝？你有去思考无？我常常一直行上咧。进前迄个上帝咧头壳讲上帝，我的人生哪苦？我也无做啥物歹代志，安尼感觉讲真，敢若拢着一直咧奋斗毋过奋斗过程中，就是敢若讲，敢若
无迄个发展啊。后来我我有做过见证嘛，我才来投课是安尼嘛吼。啊，伫遐过程中，我一直做思考，讲哪会安尼，哪会安尼？啊，所以伫迄个真艰苦过程内底，我感觉讲，照你讲，我应该是真做是真好掠的人的孙仔。我阿公是算讲是阮的庄内底，算讲是第2好掠。啊，毋过迄奇怪，我就无接着咧。哦，啊，迟早倒去我嘛毋知影，我嘛毋知影。哦，啊，可能着我的迄个阿姑摕去嘛，啊，我的小细汉阿姑摕去嘛，伊较贤师奶嘛，哦，所以我拢无摕着啊。灵呢？啊，人拢叫你叫讲啊，你是小开，讲我是小开，啊，我小开伫倒，我拢看拢无，我拢看拢无吼。所以你遐摕讲，咱人生到底是怎样吼？啊，咱人生到底要体验啥物物件？艰苦，你着一直艰苦落去嘛，无啊，咱甲突破嘛。咱就是用突破来正做是对咱人生的一款的娱乐上帝。你人生有去突破，哦。伊想讲用扫角，有个人可能生活真好，用扫角，有咱足愿意的对哦，伫遐来学乐上帝，用伊的人生学乐上帝。啊，咱若是艰苦咧，咱若是送乡人咧，袂要紧，咱摕水桶嘛，虽然是简单的乐器，弄咧有声无，嘛是共款真大声，无输遐真正乐器啊，对无？弹落去，你的心若是遇着主的时阵，迄嘛是咧学乐主，有了解无？所以我以前的时阵，我讲我上帝，我会当用啥物献互你？好加在上帝，互我还佫有一项。我当时咧想，我到底有啥物啊？我到底有什么？好加在上帝互我安尼，会晓唱歌，爱唱歌，安尼我就咧想讲，上帝安尼互你用，互你用。迄当时为着要交女朋友，交女朋友爱唱歌嘛，交女朋友安尼欠一个物件，啥物艺人，就开始家己自学吉他。佫无去拜老师咧，无去找老师咧。你讲找老师拢偌厉害咧，弹迄个爱的罗曼史，我拢家己安那，咚咚咚摕迄个单弦咧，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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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安尼弹，安尼弹嘛会当啊，弹甲人查某囡仔嘛讲大顺唱歌很好听咧，配上音乐很好听咧，迄嘛真做是一个真美妙的一个回应啊，对无？所以咱学乐上帝时阵咱来看伊讲，伫以赛亚书第43章第19节讲，我们必在旷野啊，就是讲上帝必在你的旷野里面开道路，因为你学了上帝，你有欢喜伫咧无论啥物境况内底，你有愿学了上帝，上帝要伫你旷野内底开道路，要伫沙漠开江河，你乐观，你会思考，会走真侪走出来，足侪可能性。你若是忧伤，你若是悲哀的时阵你所想的拢是啥物？歹，歹无好的一个境况会出现。所以咱来想讲，安尼为什么爱学了上帝？学了上帝有几项功用。头一个是宣告上帝伫一切环境内底坐咧最后。学了就是讲咱宣告上帝最后。第二个呢，宣告咱的全人全心，就是来献互主，是要来应用主的，就是像保罗保罗伊进前是安怎？迫害基督徒对无？迫害基督徒，你基督徒好，安尼我受伤就是要甲你长起来，要甲你判罪。毋过呢，伊伫往大马色要去做搁掠基督徒的时阵，拄着啥？耶稣显现对吧？讲扫罗，迄人可能还袂改名讲扫罗，为什么你来迫害我扫罗问，无你是啥物人？就是你咧安怎？回我就是你所要掠的基督徒所敬耶稣就是安尼。伊安尼开始对伊的信仰内底开始做一个更新反省。所以后来伊腓立比第3章第8节讲。因我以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我厉害，主耶稣真做我的至宝。我为着已经将万事拢放下，看做是粪扫，为着要得到基督。学乐就是爱用人生来学乐，宣告咱的全人全心性来学乐主的。来，第3，用学乐来
甲你忧伤反，迄个忧伤的人生啦反转过来。所以吼，你若是愈忧伤的人，就愈爱安怎？愈爱唱歌，这是一个秘诀啦。你若是愈忧伤的人，你就是愈爱唱歌，因为因就是要得奖，无爱唱嘛。因就是要得奖，无爱唱，所以因就是愈来愈忧伤嘛。所以你就要家反转过来。我会记得我大汉囝吼，伊拄仔出世的时阵吼，阮伫家饲零的时候，有一工咧问来讲，奇怪，那颔棍安怎一粒走出来？你敢知影？迄叫做啥物？血井啊，未满过哦，未满过哦，就一粒扑出来，讲哇，上帝啊，这有严重无？这敢会对囡仔安怎？好佳在哦，去啊，以前是讲这血井，那你要做物理治疗、物理治疗、物理治疗，然后你搁爱爱电疗爱物理治疗，然后你爱有一项真重要，讲因做爸爸妈妈一定要注意，你爱家拍咧，咱以前拢无鼓励囡仔用拍咧，对无吼？惊拍咧讲会窒息你爱家看拍咧，然后你看伊足爱变一边，伊拢无爱变另外一边，你就爱家安怎？伊个头咧变过来，下伫伊真无爱变迄一边，反转反转过来，困咧，真正咧，我今仔开始吼，真久来看到伊咧，伊挖过来，有啲兄弟好咧，我啦，伊家己搁挖过来哦，挖过来拢个变过，搁安尼靠，安尼哦，一直来用，3个月了，迄一罐哦，足定的吼，竟然安怎？无形中就消失去安尼，无形中就消失，我讲学到上帝咧，感谢主，很主席啦，生了比我搁较高强大汉。100多公斤的180公分吼，徛着敢若熊安尼，所以感谢主吼，我经验着这物件讲，咱爱反转一个物件时阵，你就爱用伊迄个忧愁的即个对抗面，就是安怎娱乐，所以咱来教会是安怎？是咧治疗人的心灵的忧伤，咱来娱乐主，所以咱娱乐主的时阵要大声，爱大声去唱。当你大声去唱时，特别忧伤的人，伊个心灵会感觉非常敏感，就是讲，原来我大声唱，只要喊话出来时阵吼，无共款，你感觉哇，足轻松，敢若有一罐物件走出去，你愈来愈喊话时，物件就走愈济，迄个歹物件就走愈济去，哇，安尼人生开始做反转了，所以以后拄着忧伤的人就讲，来唱歌，我们一起来唱歌，你陪伊唱歌啦，亲像青年人搁会当跳舞，跳舞落去吼。用赞美跳舞来赞美神，了解吗？所以你朋友已经很多可能你们会看到很多忧伤的很多不愉快的人，你们要帮助他们来，娱乐第4项就是讲会当互兄弟的关系安怎瓦解有当时一个文的教会，若是内底充满娱乐的声音的时阵会改变迄属灵的体质，会改变迄属灵体质会感觉讲，你无共款嘞，我以前我头一间伫屏东盐埔的时阵，就是安尼我讲上帝，你我来到这的时阵，我伫选择讲上帝，我真意爱这个教会，会当诚做是一个真欢喜的教会，因为我本身就爱欢喜的人，我爱感觉讲忧伤文，我就感觉足艰苦的，我也感觉忧文，我就足艰苦的。我你咧，互这个所在诚做是基督的所在，欢喜的所在，然后伫遐底。后来经验到一个，就是伫遐敬拜，开始就是有上着反转，反转的过程内底，别个教会的人还是外面教会人来到伫盐埔的时阵，因有甲我分享过，讲，牧师来到恁即间教会足奇怪，迄个气氛就是无共，伊讲无共就是无共，因就真爱，甚至是别间教会来，别间教会来我足烦恼的，我讲。歹势咧，毋知要安怎咧？伊讲无牧师，我就是要爱来恁教会。我听咧头疼，我赶紧敲电话互迄牧师有无？讲歹势，你引我走来我家咧，我毋知要安怎办咧。迄牧师讲拜托你，先甲我拜托咧，先甲顾好。感谢主就是讲伫遐内底，迄个气氛就是爱走出来，人的心就。瓦解所以迄个仇敌的权势会瓦解，会破坏去，所以咱娱乐上帝功用有这4项，来多4项。头一个选择上帝做王，对无？第2个
宣告咱的全人全心是上帝的。第三个，用娱乐来代替忧伤，反转反转咱个人生命。第四项，用娱乐来瓦解着来破坏着迄个魔鬼撒旦的迄款的计谋啦所以咱来去圣所，咱就是来将这一切来交给主，愿主祝福伫咱，互咱会当看见讲诗篇伊内底，咱会做一个清水时阵，真正头前甲你讲，第一篇就甲你讲，祝福的来源倒位，你人生要安怎做，对无？你人生行到伫路尾时，最后你爱用什么来做一个人生结束？用娱乐做人生结束。愿主的话进入到伫咱每一人心中，互咱的人生无搁是逐工都忧闷郁郁卒卒我感觉足艰苦心的我足无爱我足无爱，我嘛足无爱我的人生，逐工都真优秀真优秀。我以前对伫我细汉时真大一个印象就是我是一个快乐的小孩，唱歌然后即讲今仔日我迄阵细汉的时候，我足细，细细，无袂肥我细细时常互人欺负时常互人欺负我会记得还佫拜5年级还是6年级时，我相拍，校阮班的一个足粗勇的，相拍，当然拍输就哭到要害去安尼转去佫校阮妈斗咧，我妈佫带我去找法理论的讲那你来拍阮囝安尼，毋过足奇怪的，隔工我完全袂记。我袂记啥物，我袂记我到底是啥物原因，还是冤家相拍？我拢找无迄个原因。我一直想讲，上帝足奇怪，为什么你伫互我到现做时，我嘛想无，到底为什么我会含冤家相拍？过就是真欢喜，佫有和谐做伙所以咱人生就是安尼爱时常爱保持一个真快乐的心。你人生真就是一个真好的一个人生，是上帝祝福的人生愿主祝福咱用娱乐将这人生的一个过程到伫落尾，献出咱的感恩给上帝咱当心的一个。非常感谢你，互阮会当伫遮咧献上阮的感谢伫这个面前，愿主你所有带领，而且来看你的助力引导，看你的助力带领，祈祷我们做这献上的求，阿门。而且纯粹来讲，因为今日特别是迄个退休传教士的奉献助力而且内底就是代表团会因咱即个请安特别是遮个已经退休的牧者，早前因牧会迄个经历可能经济无讲介好无讲介，所以因当时可能检测无欠啥物钱财因为伊的社会本地以前就真少所以伫遮内底咱嘛需要来关心伊的安养所以这个传统会就是讲，以爱来起造一个爱慕之友，佫有为着咱教会这个退休传到遮来关心互咱会当遮来付出咱的关心或者传到遮因的晚年的生活，因就是上帝所使用的工人嘛到伫因老退休的时阵，咱无应该互因诚说是敢若去食安尼安尼生活就无好看所以咱伫遮咧用咱的付出，咱的关心来关心着伊感谢咱大家。